运球就看 Uncle Joe， 战术就学 Coach Lu。大家好，我是非官方指定鲈鱼 Coach Lu， 欢迎收看我的频道。我的宗旨就是让热爱篮球的你每天都能长球。在金块和太阳的比赛结束后，金块总经理布斯本就红肿的脸又挨了一巴掌。今年选秀时，布斯选择了28号新秀莱恩·邓恩，然而邓恩连金块的球衣都没穿上，便被匆忙打包送走，附带3个次轮签交易给太阳。布斯成功向上交易，换来了首轮第22号新秀，他心心念念的约基奇替补22岁的达隆·霍姆斯2世。然而霍姆斯因右脚跟腱撕裂，赛季报销的消息随之传来，彻底打乱了金块的计划。就仿佛布斯疲惫的加班回家，想煮碗面安慰一下自己，结果还没端出厨房，整碗面就摔在了地上，狼狈不堪。事情并未就此结束，就在金块与太阳的比赛中，曾被布斯亲手交易出去的邓恩大放异彩，当着金块的面砍下了20分、4个篮板、4次助攻，以及令人震惊的2次抢断和3次盖帽。邓恩不仅战胜了威少，还在比赛中强行突破约基奇，用一场比赛投出了相当于他大学1整年的成绩。就像太阳手握着金块亲自送出的优惠券，在枪店里淘换到了一把顶级武器，转身便让金块脑洞大开。而金块这边却只能无奈地面对自己拼尽全力换来的霍姆斯因伤缺席的现实，不甘地接受其实邓恩也能给约基奇擦屁股的现实。布斯其实并非不懂，只是这世界变化得太快。确实，相较于霍姆斯这位即插即用、大学场均20分的中锋，邓恩的表现显然逊色许多。在他的大学大2赛季里，邓恩扮演的更多是锋线蓝领角色，场均仅有8分7篮板，3分线外1年才投中7个球，命中率更是惨淡的20%。不过他的防守才是最大亮点，身高2.03米，臂展2.16米，天生具备防守悍将的体型，场均1.3次抢断和2.3次盖帽的数据，让不少范特西玩家为之垂涎，甚至有 NBA 高层评价他为大学篮球界最全能的防守球员。从这场比赛的一个回合中，我们就能直观地看到邓恩的防守天赋。尽管威少已经不复巅峰时期的爆发力，干拔的弹速和高度也有所下降，但邓恩的盖帽依然显得过于轻松，他几乎是原地起跳便轻松将威少的投篮帽掉。可惜他没能收回球权，这暴露出他经验上的不足，但这点随着比赛经验的累积会逐渐提升。或许他可以多看看邓肯的防守录像，学习如何在关键时刻掌握球权。邓恩最大的价值在于他的换防能力，他不仅能够防守威少，同样可以盯防穆雷。在穆雷与后卫斯特劳瑟进行挡拆时，邓恩能第一时间扑向弧顶，直接把斯特劳瑟的3分下到变形。邓恩在大学时期便经常面对外线换防，凭借这一特质，他防挡拆时展现出极强的灵活性，换防后卫时不被甩开，还能送上追身盖帽。邓恩的体型、机动性和防守积极性几乎满足了一名优秀防守球员的所有要求。作为一名摇摆型锋线球员，他不仅在1对1防守中表现出色，协防意识同样非常到位。4场比赛中，他贡献的5次抢断几乎都源于他对传球路线的精准判断和干扰。在进攻端，邓恩同样具备出色的篮下切入能力。在大学时，他经常上演侧翼启动、飞身切入篮下吃饼的精彩镜头。难能可贵的是，防守端的邓恩对无球战术也非常警觉，尤其是他最擅长的溜底线、切入篮下的防守。这场比赛的一个回合中，他本来盯防弱侧射手，看到对手从弧顶切入禁区后，他果断放掉对位，提前断掉了对方的传球。这种判断力和协防意识，许多新秀需要经过几年磨练才能学会，而邓恩却已展现出极大的成熟度。总的来说，邓恩的防守能力几乎可以无缝融入太阳的体系，填补了他们在锋线防守上的空缺，为3巨头提供更多的支援。更重要的是，他还能大大缓解努基奇和普拉姆利在被拉出禁区时的护框压力，这一点是格雷森·阿伦、奥科吉和罗伊斯·奥尼尔所无法做到的，毕竟他们的身高都只有1.93米，足足比邓恩矮了10厘米。不过 NBA 的换防强度远比 NCAA 要大得多，而邓恩在防守端最大的弱点仍然是对抗性不足。当他换防到内线或是客串护框时，这个问题更加明显。他的体格在面对 NBA 级别的内线球员时，往往显得力不从心，这将成为他防守端最大的挑战。进攻端的变化则更为戏剧性。邓恩在大学和夏季联赛中被球探和金块总经理布斯多次指出的弱点，仿佛在经过几场季前赛后突然消失了。大2赛季的邓恩3分球35投仅7中，夏季联赛时他3分球32投11中，到了季前赛他的3分命中率更是惊人，27投12中。
这种上升曲线极为罕见，甚至比10亿前的牛市走势还要坚挺，让人难以想象太阳究竟用了什么魔法将邓恩的投篮能力提升得如此迅速。太阳主教练布登霍尔泽对此只是轻描淡写的表示，他把训练中的内容应用到了比赛中，而邓恩本人则是带着些许得意说道：“如果杜兰特告诉你要大胆出手，那你就去投吧。”这种信心或许正是推动邓恩进步的最大动力，正如泰厄斯·琼斯所评价的那样。我看到的是他无所畏惧的态度，他以100%的信心投篮，这对一个新秀来说至关重要。凭借这种自信，邓恩在季前赛中投出了44%的3分命中率，场均命中3个3分球，他几乎完全舍弃了大学时期偶尔尝试的后仰跳投和中距离干拔。化身为一名纯粹的3D 侧翼球员，即使防守球员扑到他的脸上，他依然能够快速出手，完成一整套流畅的3分球投篮动作，等待篮球空心入网。更令人惊讶的是，面对约基奇这样级别的防守者，邓恩甚至玩起了撤步3分的技巧。除了作为一个外线的3D 前锋，邓恩还能胜任内线吃饼的角色。他在挡拆后的内切表现尤为出色，依靠自己的运动能力轻松完成篮下终结。如果邓恩真的能够将3分稳定的变成他的得分武器，那么他的进攻上限无疑会得到极大提升。这样一来，他的挡拆接球打法也会更加多样化，能够成为真正意义上的3D 前锋，既能防守多个位置，又具备无球进攻和无球防守能力的摇摆人。这样的球员，无论是在哪个时代，都会成为球队争抢的香饽饽。邓恩既可以在常规阵容中担当3、4号位的摇摆前锋，也能够在小球阵容里像伊戈达拉一样客串中锋，而这一切的基础都在于他精准的投射能力。这就像是他在投篮这一环节上摇到了头等奖。尽管目前我们看到的只是季前赛的表现，但邓恩的3分投射已经展现出了相当稳定的节奏，他的投篮姿势也很标准，只要能够适应常规赛更高的防守强度，在太阳队3巨头吸引防守注意力的情况下，邓恩完全有机会向上赛季的3分准星王格雷森·阿伦看齐，进而迈向成为一个合格3D 球员的目标。尽管布斯可能有各种天不遂人愿的理由，但我们不得不承认，太阳在这笔交易中似乎得到了更多的回报，不仅是邓恩的进步，12中7同样砍下20分的蒙特莫里斯也是太阳的收获之一，而尽管日渐萎缩的轮换深度反倒被太阳默默的补强了。随着更扎实的轮换阵容，太阳能够继续他们的豪赌之路。上赛季结束时，太阳在季后赛被横扫后，看起来这支球队已经陷入了困局，3位顶薪巨星的组合似乎是难以挽回的局面。但如今，或许正是邓恩这样的角色球员能够为这局死棋带来新的生机。那么，莱恩·邓恩真的会成为这颗改变局面的神奇棋子吗？太阳队在2021年闯进总冠军赛，然而仅仅3年后，球队从球员名单、教练到管理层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几乎看不出当年那支球队的影子。在经历了上赛季的阵容磨合不顺后，球队决定解雇防守端表现尚可但进攻端糟糕的主教练弗兰克·沃格尔，并选择聘请麦克·布登霍尔泽担任新帅。值得一提的是，布登霍尔泽是亚利桑那的本地人，他在2021年总决赛率领米尔沃基雄鹿击败太阳夺冠，这让太阳球迷对他有一种复杂的情感。尽管不少人对布登霍尔泽持怀疑态度，特别是在季后赛中他屡屡因战术调整不及时而受批评。虽然与蒙蒂·威廉姆斯相比，他的战术宕机显得不那么明显，但布登霍尔泽还是肩负重任，开启了他在太阳的新篇章。还是希望布登霍尔泽能够完成他来太阳报道之后，德文布克对他说的第一句话：教练，你欠我一个冠军。太阳队虽然经历了一个让人失望的赛季，但在今年休赛期最值得肯定的一点是，他们没有尝试大幅调整核心阵容，尤其是没有甩卖德文布克、凯文杜兰特和布拉德利比尔。虽然上赛季3位核心球员的进攻打法流于单打独斗，远未达到3人能够自由切换有球和无球的理想状态，但球队仍然选择保持稳定，而不是因为短期失利而选择放弃。太阳的管理层似乎意识到，上赛季的表现更多是由于教练风格过于保守，以及球队缺少合格控卫所导致的，尤其在没有正牌控卫的情况下，进攻端的混乱可以理解。因此，他们决定继续给这套阵容时间来磨合，而不是急于推翻一切。虽然球队没有进行大规模重建或阵容调整，但太阳的薪资空间早已超过第2层硬上限。即便老板具备雄厚的财力，球队在休赛期也只能通过底薪签约来补强。然而，太阳在自由市场开启前做了一项重要的操作，他们与格雷森·阿伦和罗伊斯·奥尼
尼尔达成了续约协议，分别以4年7000万和4年4400万的合约将2位优质角色球员留住。这个举动至关重要，因为在太阳的薪资空间受限的情况下，如果这2人离开，太阳只能依靠底薪签约来替换他们，而在底薪市场上找到比他们更有价值的球员绝非易事。太阳队在底薪市场上的操作表现出了不俗的水准，尤其是考虑到他们的薪资空间已经相当有限。最初人们或许担心他们难以吸引优秀的自由球员，特别是那些在过去1年中状态有所下滑或者有伤病历史的球员。然而太阳不仅成功以底薪签下了蒙特莫里斯和梅森普拉姆利这样曾经表现出色但近年来受伤病影响有所退化的球员，甚至还出乎意料地签下了泰厄斯琼斯。泰厄斯琼斯的加盟尤其值得一提，因为太阳用了一种非常高明的手段来吸引他。太阳向琼斯展现了除了金钱以外的诚意，愿意在各个方面满足他的需求，最终成功打动了他。相比之下，其他球队可能在口头上强调家文化，但新闻中却屡屡传出与球员关系不和的报道，这让太阳的操作显得更加高明。在2024年的选秀大会上，太阳队也展示了他们近年来少见的精妙操作。在手握第22顺位签的情况下，太阳与金块进行了交易，将这个顺位换成了第28和第56顺位，以及2枚未来的次轮签。然而，太阳在第28顺位依然选到了他们原本就中意的莱恩·邓恩，等于说通过这笔交易，他们空手套回了3枚次轮签。而在随后的第2天，太阳又利用第56顺位的签位与自家的1枚次轮签打包上升到第40顺位，成功选中了他们的第2目标常人奥索伊戈达罗。这些高效的操作让人不禁感叹，太阳在2024年选秀大会上的表现显然与过去几年那些粗糙的微操有天壤之别。很久没有在凤凰城看到如此出色的管理层表现了。虽然人们还记得太阳过去曾经做过一些让人摇头的交易，例如去年引进的一些弹性球员在季后赛中几乎没有发挥作用，并且其中一个弹簧还被买断。未来7年内还将占用球队的薪资空间，但相比之下，2024年夏天的操作无疑让人对太阳队的未来有了更多的期待。顺带一提的是，虽然自从太阳换老板以后，我很早就察觉到，而今年选秀日的影片似乎也进一步验证了这一点。从视频中可以看出，虽然总管詹姆斯·琼斯仍然负责与其他球队和球员打电话进行沟通，但真正拍板决定的似乎更像是球队执行长乔西·巴特尔斯坦。琼斯在决策中的角色可能更多是发言权的性质，而最终的决策权逐渐向巴特尔斯坦倾斜。这种管理层的微妙变化，或许是太阳今年在操作阵容上变得更加细腻和灵活的原因之一。新赛季太阳队的阵容仍然围绕着德文·布克、布拉德利·比尔和凯文·杜兰特这3巨头展开。此外，球队的中锋位置基本上由努尔基奇固定，因为在当前的薪资限制下，太阳没有更好的选择。然而，关于先发阵容中的第5人选，这在过去一直是一个讨论的焦点。今年夏天，当太阳在招募泰厄斯·琼斯时，直接承诺他一个先发位置，这使得这个问题瞬间得到了解决。尤其是琼斯的大学队友格雷森·阿伦主动愿意进入替补阵容，进一步巩固了这个决定。替补阵容的构建可能是新赛季太阳队的一大变数。蒙特莫里斯和梅森·普拉姆利原本是备受期待的主要替补控卫和中锋，但他们在热身赛中的表现只能算是勉强合格，甚至不如双向合同球员科林·齐莱斯皮和新秀奥索伊戈达罗。这2名年轻球员在热身赛中的表现更为亮眼，给球队提供了新的选择和压力。而博尔尽管在上赛季后半段有较为亮眼的表现，但新赛季开始时他的状态也尚未恢复到最佳。虽然比去年赛季初的灾难性表现已经有所改进，但距离他上赛季后半段的高水平还有一定距离。格雷森·阿伦虽然在增重方面取得了明显进展，但也有一些担忧，他的投射状态是否会受到影响，仍需要进一步观察。毕竟对于太阳队来说，阿伦的外线投射能力至关重要，他能否在新的体型下保持稳定的3分命中率，将直接关系到球队替补阵容的整体进攻效率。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还没看够，想要了解更深度的战术分析，那就点点订阅，卢宇我期待和你一起长球。